天他到台南去的时候，他是说他保证他当选之后台南不会再淹水，好像是有点暗指中央治水不力，因为毕竟他意思说民进党在那边执政了很多年，那这三年又是中央执政，结果台南还一直在淹水，我不知道院长怎么看他批评中央这个治水部分。这是口水，因为口水太多。我们看韩国瑜到哪里都随便喊，对地方也不了解，讲的话也前言不对后语。治水是要整个一起来，同时就怎么样子区域治水，怎么样子来做到好。何况这些年来，我们就是投入这么多的经费跟努力治水，包括我们前瞻基础建设就有水环境，要把台湾从淹水到清水。而当这个前瞻预算在立法院审议的时候，就是国民党的立法委员丢水球撒面粉。现在我到各地，大家都争着要争取前瞻预算来建设来治水，所以韩国瑜最好的就是请国民党不要再阻挡，请韩市长好好的把高雄市政专心一点做好才要紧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